这次担任长习官跟走进场的感想。其实一开始在拿着旗子进场的时候，那个看着自己的会旗在随风飘逸的时候，真的是非常的荣耀。然后这一次在最后一年世界大学运动会，很荣幸可以担任长习官，真的是非常的开心。然后也希望可以透过担任长习官，然后让更多人可以关注排球这个运动。